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奇。上期我们说，因为那个什么加菲的地图让我解锁了一个神秘通道，我们就来看看那神秘通道会有什么鬼呢 ？Let's go！ 然后记得看我的天文都画了我很完美的画，但是都画到我手残了，假的啦，大家也不必担心。然后，你们常常会在我影片听到咳嗽声注意，我喝红茶喝到呛到，然后我打喷嚏就是那个过敏，所以大家不必太担心。然后这影片都是真的，因为我根本没什么在剪辑，所以就很真实吧。我要不要听听我自己在说什么？这到底是在干嘛？而且为什么地图起雾了？而且我调这么大声也听到那么小声的音乐，不要再给我那个很恐怖的东西！我刚刚差点被吓得半死，而且我录的时候我的声音自己都听不到。现在几点？这下雨通往哪里？到底有？我也看不到了。我很懒的欸，到底有什么啦？这么远？我忘记可以调了，不能调。鸡蛋女，Hello 鸡蛋女。大家拜拜。还有一些时间没。你们觉得我下次要玩什么？在评论区告诉我。这些游戏都什么鬼？我知道了，下期视频我们拍涂鸦并寻找，或寻找。好了，大家再见哦。